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亮健。接下来的一系列影片当中，我们会介绍 Illustrator 它的使用方法。如果你是初学者，可以跟着我们的影片一步一步，我们会从最基本的操作，然后介绍 Illustrator 它的使用方式。好，首先我们先介绍左边的选取工具。选取工具它有两个，一个是黑色的选取工具，还有另外一个是白色选取工具。好，我们先画一个物件，这里有各种矩形的物件，我们可以去做一个把它画出来。好，我先填上不同的颜色。好，黑色选取工具它可以移动我们的物件，另外可以做一个缩放，这个四边的点都可以做一个缩放。再来是可以旋转物件，可以做一个旋转。而在旋转的时候呢，你按下 Shift， 它旋转的角度，它一次就是45度，45、90，然后再45，再90。按下 Shift， 它会有固定的角度做旋转。另外是直接选取工具，它的功能就比较多。首先，它可以叫出锚点。那我们先说一下，在我们画出的物件上有所谓的锚点，还有路径，另外一个是把手。好，比如我画这个圆，白色选取工具点下去之后，点这个，你会发现这里有1、2、3、4这四边，这个我们称之为锚点。那旁边这个呢，就叫把手。把手我们可以去控制它，把手方向改变，它的形状就会跟着改变。那如果你要控制单边把手，你就是按下 Auto 键不放，你就可以控制单边的把手。这是把手。那路径呢？锚点跟锚点当中的连接，这个叫做路径。像这个就叫路径。我把它填上不同的颜色。那再来就是物件，它有所谓的物件填色跟笔画填色。我们画出来这个里面的叫做物件填色，那旁边这个就是笔画。笔画你可以去从这边去加粗一点，或者是细一点，可以去控制。那锚点跟锚点当中的这一条，我们就称它为叫路径。好，那当你用白色选取工具的时候，你点这个锚点，你会发现上面有一些选项可以让我们去选择。这个就是把圆角变尖角，比如说这个本来是圆角，那我们点下去之后，它会变成尖角。那这个是尖角变圆角，这个尖角我们可以把它变成圆角。另外这个是移除锚点，我们如果说这个好，以这一点，我们先选这个锚点，我们把它做移除之后，你用白色选取移除之后，它会把上一个锚点跟下一个锚点做个连接，因为那个被我们删除掉了嘛。好，我们再来做恢复。另外这个是剪开锚点，就是把路径剪开。当我们选择这个把路径剪开之后，你去脱移这个锚点，你就可以把它脱离开。那这个你也可以把它做一个脱离。那现在你会看到它已经变成一个开放路径。那我们用加上笔画会看得比较清楚。你会发现它路径已经被我们剪开了。那另外白色选取工具还有一个功能，就是它可以改变群组里面的物件。这个星形跟这个圆形还有四方形，它本身是分离开的。那你可以把它拖进来，用黑色选取工具，两个直接做。我要选取这两个。这个星星我先
哦，它现在已经是一个群组了，我先把它解开。好，解开之后呢，这个还没有解开。好，本身这3个是单独的物件，我可以把这个这个圆圈放到这里来，2个选取之后按右键，它有一个群组。那群组之后，你去拖移，就一次会拖移2个。那这个星星我再把它加进来，那再跟这2个选取起来，再按右键做群组。这3个已经被我们做群组了，而你要去改变其中一个物件的颜色啦，或是把它拖出来再编辑啦，你要用白色选取工具。好，比如说你点星星，你就可以把它拖出来。那你也可以去针对它去换颜色，这个白色选取工具才可以做得到。如果用黑色选取的话，你一点它，它是全部都被选择的，因为它已经被我们群组起来了。这个是选取工具。好，那我们有练习题。如果说你是从最基础完全都不懂，想要学习 Illustrator， 那你可以跟着我们练习题做练习。首先，你先画一个这个方块，然后把它转成菱形。再来是画一个正方形，然后把它的路径剪开，变成这样子。另外一个画一个正圆，然后删除它的锚点，把它变成这个形状。再来画2条的直线。这个直线就是在这边，这里有一个线段工具，你用这个去画，画2条之后，你再用白色选取去把这2个锚点连接起来。好，那这个练习题在我们下一段的影片当中会做解答。